各位观众，大家好。这个星期啊，我们集中力量，每一次我们把一个话题、一个课题啊，我们很深入的来加以探讨和研究。所以一个话题啊，我们分几次啊，从各个角度、不同的立场来加以探讨和探求。今天我们还是讨论印度与中国之间军事航空工业技术转移生产等等内容的比较。在上一集，这个视频当中啊，我曾经告诉过大家，就是印度空军呢，在2018年宣布，他们就不再组装新一批次的这个 MKI 了啊，也就是说啊，当然2020年呢宣布再组装12架，那主要是补足这20年来坠机的损失，总共摔掉了11架飞机。那么为什么印度他要组建44个战斗机中队，他现在还严重短缺重型战斗机，还想从法国进口更多的 Rafale， 又铺一摊子？那为什么不组装了？而人家中国仿造的这个 MK 型战斗机，苏30 MK 型战斗机的国产克隆版歼16还在不断的进一步的生产啊，这是一个对不起，这是一个什么根本的原因？前次我也谈到，根本的问题在于苏30 MKI 的维修成本非常的昂贵，而且这个俄式的后勤补给，它的整个程序手续异常的繁琐。今天我们主要就来谈俄式战斗机它是怎么一个维修补给的，因为你光买战斗机不行啊，你维修和补给服务，也就是说你善后服务 after service 这个概念你不好，那这个东西你就再好的飞机你卖出去以后呢，别人可能也不希望继续的买。严格的说起来，俄国人的整个思路里面 after service 这个意识是非常淡薄的。我先给大家举一个例子，然后我们具体来谈整个组织结构和管理经营方面俄式后勤补给所存在的结构性的问题。那是有一年我采访一个航空论坛，当时呢俄代表团也去了，还有其他的各个国家的空军代表团都去了，我就申请采访一个国家空军的参谋长，这个就很快就批准了，就通过了。因为这个国家我也去过无数次了啊，它同时运用美式战斗机和这个俄式战斗机啊，那这样正因为如此的话呢，这个国家呢，应该说它拥有非常好的运用2个国家战斗机的这个经验。那么采访的当天到了以后呢，因为他也就是在会场里面呢，他有一个空军的下列，你就在那里等着。那么导引官呢就把我这个导引到了空军司令所在的办公室。我坐在这个走廊上，这个办公室里面的结构是这样子的，就是说它里面呢是有一间会客室，然后会客室里面呢才有一个临时的司令办公室，也就是说2间房子隔着1间房子。我刚坐下来，哎呦，那里面吵得不得了，是用英文在争吵，很大的声音，甚至出现这种声音。我一听我就知道是谁了，他是俄军事代表团团长，这个 Rozhnenyy， 他后来的名字呢叫做 Rozhexport， 当时叫做 Rozhnenyy， 就是这个俄国家武器装备进出口总局啊，他的一个主要负责人在里面与该国的空军司令发生了非常激烈的争吵，毫不留情，双方当然断断续续，因为隔着1间房子呢，我大概听不懂，听不清楚他们在讲什么，但是我相信就是围绕这个零部件供给的
补给的延迟问题。这个问题啊，这个我就断断续续听到你空军我们怎么靠它来打仗？你嘴上说的是这个样子，实际你们做没有任何改善啊！这句话我听进去了，所以我就在想啊，估计啊，俄罗斯同印度、俄罗斯同中国之间呢，也面临同样的在维修补给问题上的麻烦。当然，这个中国和俄罗斯呢，还存在在那同一时期，大约这个2013年以前，还存在关于这个知识产权保护问题的这个争吵。这个争吵有一个过程啊，俄罗斯官员告诉我了，这个我不是很高兴啊。他说这个和中国官员讨论歼15、歼16战斗机的问题，中国官员不承认有这个计划，也不承认这个是所谓抄袭俄罗斯的版本。因为中国官员呢声称，这个俄官员是这么说的，他们非常的 stubborn， 非常的顽固，他们认为既然得到了技术转移，基本的型的歼11，那他们有权利进行各种各样这样的变换那样的变化，它不存在抄袭什么苏30 MKK 的问题。结果俄国人说，根据外电的报道，拿着我的杂志上的内容，他们把它复印下来，打成一个稿件拿给中国人看。我说中国怎么这么恨我啊？我说你这就奇怪啦，是不是？你怎么能够应用我一个普通中立记者的这个呢？他说不是我们不知道，我们当然知道很多内情，但是我们需要这个佐证，这个你仿造也好还是什么也好，他们连存在都不承认，所以我们认为就根据外电报道什么什么什么的啊，一看是汉和的，他还把它重新写成一个他们自己内部的公司的简讯那种方式拿出来给这个中国代表团来看啊，这是在很高层次的一个会议上的一个大争吵。我估计当时争吵的那个情况啊，就是类似于我在采访过程当中所听到的一个某国空军司令和军事代表团团长以及这个国家进出口武器公司的主要负责人之间的这个争吵。为什么会有这个情况？我来告诉大家，美式的管理体制，它是实现了全球联网化的网络的管理。比如说，举一个简单的例子，韩国空军的 F-16，如果它需要某一个零部件的话，它只需要进入美军后勤管理总体网络 General Network 这么一个网络 typing 过进去，它就可以知道在这一个地区美军的这个后勤仓库。最近韩国的仓库，比如说，也许在日本，也许在某个国家啊，它的库存是多少，需要多少时间，原则上啊，当天就可以送到。这是美军的网络化的管理，所以基本不存在美军服务这个after service 很麻烦的问题这个其实严格的说，它不能说是美军的服务啊，它只能说 F-16战斗机的整套一个供销的管理体制，因为它是私营的啊。那么 Lockheed Martin 的产品也好，波音的产品也好，它都有自己的全球网络这么一个整个数据链的供销体制。俄国不一样，俄国是这样子的，就是说。米格也好，苏霍也好，他没有直接对外签署合同，直接向客户提供 after service 的权利，没有。直到2017年以后，苏霍公司稍微有了一点点改善，也就是说，在具体的技术运作过程当中，苏霍公司可以直接同客户进行技术上的交流和供货但这也是局部的。整个后勤管理的体制，包括你需要一个螺丝钉也好，你需要一个所有的零部件也好，它必须通过俄国家武器装备进出口总局，也就是说，只有 Rolls-Royce Export 以前的 Rolls-Royce 念念这一个公司才可能签署所有的供应合同，尤其是关于武器我刚才所说到的2017年以后，苏霍伊飞机公司有所改善的
内容只包括飞机的机体。如果出现某些零部件的短缺，什么在合同与 Rolls-Royce Export 签署之后，以及具体的运作过程当中，可以由苏霍和俄联合飞机集团公司直接与客户进行交流。但这不管怎么讲，你还是通过了一个第三者来加以所谓的物流。至于说米格也好，其他的陆战装备也好，所有的你比如说在夏塔吉尔工厂生产的 T90 出口印度之后，无论你出现任何问题，夏塔吉尔工厂的这个坦克工厂不可能直接向你提供零部件，一律谈判也好，所有的整个程序、包装、运输都必须通过武器装备进出口总局。那这就造成什么问题呢？第一，费用昂贵，你通过了第三公司俄武器装备进出口总局，他收5%的手续费，这是公开的。实际上，我认为有些情况下不止，而且它军事合同的签署，它不同于一般的民用合同我今年签署了，今年下半年我就可以给你个供货。你140架印度 MKI 战斗机的组装问题，前后经过了15年，而在这个过程当中，通货膨胀的因素你要不要计算？还有其他等等因素，这样价格它在不断的往上涨，也就是说，它的平均成本价格表面上看，俄武器系统比西方的公司要便宜一些，可是当你加了这5%以后，再加上通货膨胀的因素，再加上它的可靠程度并不高。正是因为我刚才所说的这个 AL31FP 的这个金属疲劳的问题等等，所以这个 MKI 在印度的妥善率并不高，并没有达到俄方所说的那个数字。但这个数字我在这里我不能说。因为这毕竟它是这个2017年以前的这个数据，那现在这个已经过了这么多年了，也许会有所改善。等到疫情好了以后呢，我还要继续的回到印度去采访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一个是价格昂贵，另外一个你多了一个公司，自然就多了一个手续。Rolls-Royce Export 是怎么成立的？大家知道吗？这个我最早是大概1993年就到这个当时位于高尔基大街的这个总部去采访当时的这个总裁呢，他的这个国际合作部部长叫 Pogrebnikov，这个人英文说的非常非常好非常的棒，完全是英国式的这个发音。当时的总裁是 Katukin 少将。所以呢，在采访的过程当中呢，首先呢，人家就介绍了这个1993年的 Rolls-Royce Export Rolls-Royce 念念它的这个成立的过程，其实这也和中国有关。很多人以为它是俄罗斯时代成立的，不是，它是1953年成立的这个公司，当时直接和韩战有直接关系，因为第一批中国人民志愿军订购的苏制装备是在1950年。可是到了这个1951年的下半年都没有办法交付，到了1952年，逐步的才会有更多的苏式装备进入了朝鲜战场。这个令中国人民志愿军非常不高兴，于是这件事情呢，由彭德怀亲自向中共中央提出报告，中共中央以正式的外交途径通报了苏联，觉得苏联同志，你们能不能把这个手续简化一些？这个章、那个章、这个章、那个章，总共要通过几十个部委才能够审批一件武器系统。然后斯大林才直接的批评了负责军事工业的这个书记处书记，才说中国同志在朝鲜半岛流血，而你们却搞出这么多繁琐和复杂的手续，你们能不能够简化这个所有的问题？这才涉及到，这是贝利亚提出来的，就说那我们可能要成立一个新的公司，然后这个公司呢整合所有这几十个部委的图章，然后由他一家来裁定。斯大林说这个办法好结果呢组建这个公司又花了1年多，到了1952年、1953年终于组建完毕了，好歹战争结束了。所以 Rolls-Royce 念念是这么一个背景成立的，当然不同时期它的名字不一样，也正因为如此，它在这个
零部件补给方面的速度是非常慢的。你有了这个公司，其实等于说，以前你是要自己用户去每一家的盖章，那现在你说是一个大公章是肯定了，但是他在内部他也到每一家的去盖章啊。大家还记不记得90年代我采访这个俄罗斯外交部的时候，当时的外交官这么跟我讲的，包括战略武器不出口给中国的这个原因，就是说每一件武器出口给任何国家，这需要11个部委的批准的，包括这个外交部、国防部，国防部下属有这个国际军事技术合作局，还有这个对外情报局、联邦安全局。我就搞不懂对外情报局和联邦安全局，你插这个军火交易的手干什么啊？还有这个对外贸易部也要插一句啊，等等一堆的事情。所以这些图章还是得你 Rolls-Royce Export 去办呢，是吗？所以这样子下来啊，俄式战斗机零部件的供给，据我所知，3个月是很短的时间，就是你从 order 到他发货给你，你收到3个月了，而大修发动机9个月，这是很多国家所受不了的啊！尤其米格，非常的麻烦啊，它的这个after service 的状况比苏汇还要差。那后来这个有些国家呢，从这个米格机换到了苏汇什么的。我说你这个苏汇的改善了没有呢？以前你不是告诉过我了，9个月才能够大修一件这个发动机？他苦伤着脸告诉我说是有改善，现在变成了3个月加3个月再加3个月啊，所以算是改善了吧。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所以我认为呢，这是印度和中国同时在这个航空军事技术合作方面与俄罗斯发生很大摩擦的一个根本的原因。还有中国另起炉灶，直接向乌克兰进口各种零部件，也是处于可能相同的原因。它还不仅仅是一个便宜的问题，5%的手续费的问题。你想一想，包括苏30 MKK， 苏30 MK 这个系统是有11家乌克兰的公司参与研制的，11家乌克兰公司同时提供了各种各样的零部件给 MK 这个系统。那么等于说，你同 Rolls-Royce Export 签署了合同以后， Rolls-Royce Export 还要去同乌克 Export 当时叫乌克 Export， 就相当于乌克兰国家武器进出口公司又签署一个供应合同，然后乌克 Export 再同下面的各种各样的公司又签署一个合同，你吃5%，他又吃5%，这样子下去，乌克兰提供的零部件那比原来本身直接购买可以获得的零部件上涨了5%，甚至有可能高出10%。这就是为什么在这个军事合作过程当中呢，并不是非常顺畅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当然，中国克隆武器这个做法，我们下一期来讨论为什么会造成这种现象啊，以及它所造成的恶果是什么。但是呢，也不是说什么事情、什么责任都是在中国一方面的啊，所以俄罗斯方面它总有它这样那样的问题，才有可能使中国决定算了，干脆不如自己另起炉灶，对不对但是印度呢，它第一，它没有这个概念啊，你受英国式教育的，你包括巴基斯坦，它也没有这个克隆武器的这种这种习惯。当然，关于巴基斯坦的武器进出口的问题呢，我们再找一个时间呢专门来谈怎么进口中国武器的这一些的很多一些事情。因为巴基斯坦呢，我大概去过3、4次左右啊，虽然次数不多，但是还是了解一些情况。那么这一集啊，我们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祝大家晚安，再见。